教师节前夕，慈大附中的同学用跪恩奉茶的方式来感谢老师的付出。另外，慈济技术学院的学生则是演绎音乐剧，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来提醒自己要懂得知恩、感恩，更要报恩。上最敬礼，感恩我们的老师，也同时祝福我们的老师教师节快乐。亲手接下学生们的祝福，慈济技术学院在教师节前让学生亲自感恩老师。学生们还演绎正言上人当初求法的故事，希望能有当初精进的心，也希望学得那份感恩、尊重、爱。可以感受到老师对我们的期许，不仅是我们的专业上面的技能之外，他还其实也培养我们内心中那个人文的涵养。对，其实所以我们毕业之后出去，不止你的专业技能要很强之外，其实你内心的那个品德跟人文的教育其实是非常重要的。跪恩，我们一起向师长说声双脚跪地奉上一杯茶，花莲慈大附中的学生也用一份尊敬的心感恩老师的付出。他说跪天跪地跪父母，老师就如我们的父母一般，所以我们就用跪恩的方式来感谢他对我们的教养、教育之恩。1500位中学、小学还有幼稚园的学生齐聚一堂庆祝教师节，而老师们每个人胸前的胸花和敬师的结缘品，也是学生和慈义会爸爸妈妈们用回收宝特瓶一刀一剪做出来的，让收到这份礼物的老师相当开心，同时也感受到大家的用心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叶朝庆、黄耀南，花莲报道。